蘸点辣椒酱，再蘸点韭菜花，草原三明治。弟弟，你看这羊尾有大不大？哥，这得有七八斤吧，这不十斤也差不多。放锅倒水，快煮吧。嗯。 点我那个那不挺好？羊尾巴煮了以后肥，但是羊肝煮了以后柴，所以他们两个一搭配特别好吃呢。下锅。羊尾巴和羊肝可是黄金搭档啊。黄豆粒那么大的大粒盐放一把。嗯。哥，好久没吃羊尾油了，馋的不行。弟弟干上锅的盖，煮一个小时就熟了，先喝茶。嗯。 煮了一个小时的羊尾巴、羊肝熟了，嗯、弟弟，你看这羊尾巴有整个颤抖呢！哇，这羊尾巴太大了，味道肯定没治了。十一上来了哥，那不停了。还有这个羊肝，好了，弟弟，快上桌。嗯，来吧，弟弟，一人一把。嗯，我先给你嘎。来，弟弟，嗯。 哥，感觉上来了，那不挺好？切点这个羊肝，嗯，羊肝和羊尾巴这样一搭配，嗯，味道确实美极了，弟弟。嗯，来一块大的。嗯、蘸点辣椒酱，再蘸点韭菜花，草原三明治。 嗯，哥，给我切条我要吃呀。行，来吧，弟弟。嗯。哇，这味道干耳朵都不知道，哥。那不挺好？我做的羊尾巴和羊肝，我弟弟特别爱吃呢，这不挺好吗？